數咗愛，離多偏最少。浪佢空衝勇馬，路更真呢色相對時，年夫燒乾辛勞勤君正，君憂國事妾憂君鬥相言民心何忍無奈情急世緊唯有苦底抽身玄武門前張兄手人難測勝敗，怎數差群聽知斷腸何堪告知底蘊殿下回來了，殿下遲遲未歸，真教人掛念啊！待我奉上碧玉銀號，解君倦困。有勞夫人份敬謝二人人，放盡心我心
夫君尚未傳，並女身，小生今區要緊。當晚東宮君赴宴，歸來吐血惡習慣。郎要小心聲揚，正是交託謀臣。夫人啊，大唐江山仍未過，此時此際焉可掉以輕心啊！殿下傷並未康全，若正轉路傷，危險心夫人可放寬心啊！王府有在世，華佗回春行了壽，更有妻照料，而康復健強身啊！借郎某語讚誇，侍奉夫郎盡孝雍是為妻責任。兄自如歸，你是家。光陰匆匆過，謝妻你持家事，10數載苦辛勤你為國辛勞難安枕，無夠主持中貴更留神。你未與陰錯招長金，難明就女問原因，何時應還？須向夫郎一問殿下到底為何事焦灼不安？能否對無教道來呢？講啊，說何妨？當真要講，要講，定要講。要夫人啊，適才府中密議，明日早朝時分，在玄武門前伏擊太子與齊王，射殺他兄弟2人。射殺太子與齊王，哎呀，萬萬不可！殿下三思，三思呀！心驚震，似雷轟，似雷轟。
書，何解為古訓？此行不忠還不孝，問君為甚作罪人？作罪人啊！夫人啊，束手待斃如忠孝啊，傷殘骨肉只為挽國運啊，為保大唐金秀好江山，縱負千古罵名無懼真。任洛陽行，知覺掉洛陽，風招似經，可解局勢非是抗為不負洛陽行，只因齊王參言劃勝軍。富利看馬路，公開凌雲，蕭疏自然記到生。他就係兄長生兒心。哎呀，齊王何出此言呢？殿下你人恭謹，赤膽忠心，只為帝郎無告起風雲。主上英明對郎信任，定能自辨假和真。可嘆父王偏信暗啊！齊王有何憑證？夫利怎抗衡夫人要聽啊！他到秦王謀叛，
欲為君啊！自勇闖兵不安半分啊！父王偏信怒火如焚啊！照把刀鋒來續奔，敕令世民不准出聲行，嘆佢父兄不容空悲啊！還聲如以百之貪婪亦王命，淚眼當君，怎脫劫運？貪只貪銳衝動人性，不甘以受現暫，不加世民，遭屈辱冤屈甚，未有公允，令我夫君誰終止？為何是追殺血光真真？堂弟情斷遺恨，怒氣不得禁，東宮用計於暗，他傷我命還是空性獨看，迫於要掂到了運行。夫人，一朝我負東宮之言，歸來掠血迎聲，都非受風寒，實為太子以毒酒害我。還記否？我兄弟三人城南狩獵，齊和欲以漢馬師毒手，又幸我吉人天相，幸免於難咋。你兄弟不睦，無咎亦有所問，為嚴僻之心，何以至此呢？啊，不若向主上奏明，以免再遭毒手啊！夫人啊，萬歲未施責和問，我曾練奏佢若我問，可不欲塵？傾聽意見早心運，空借萬千分，已是御前再現一發千軍。殿下，縱使弟不敬，兄與父不任遭牽引，應守禮服守分，又要死生相對陣。殿下爺，何謂一發千軍？望夫你再無門人啊！是否已無回旋之地？一定要玉石俱焚呢？夫人，你齋停了。太子即強論，犯我邊禁，提示出戰戰齊和，應此重任。先鋒任命秦王父女，尉遲將軍小王麾下精兵和勇將。
怕苦將眼途，劫雲消息已確切，明晚東江設宴席，絕殺父君。名為不幸先別陰地一望成琴太子自毀長城北征必然敗陣夫人啊，若秦王府君被誅，必唔容機，大妥江山危啊！重如萬人，動交我亂紛紛。此際進退為局，殿下爺，我無忌卿爵，是何主意呢？叩台贈我4個字。哦，哪4個字呢？先發制人。哎呀！軍情到緊，暴風雨來臨，弟兄變仇人啊！唐今朝我逢手禮人，身必喪立判死生。謀士眾口，情和變不亞爭，以暴力方解決小壓困，孝弟人頃刻問別無復尋，不曉和出有因，怕謠言中傷奉基君你奪的家教當計，如為得和散，不為謀莫閒言，只恐各族同倫尋，應互連萬眾與蒼生。話雖如此，為是千古罵名，怎生見負呢？夫人啊，捨親取義，古有聖言，世民都並非第一人啊！周公旦諸兄弟認清，大聖人殺奸邪，和論親疏和冤緊，信父命，堯舜脫險，擇蒼生，孝聖賢，背負罪名不要緊，報家國難忘名號，濟世安民落了
烈夫人趕赴城門來保陣啊！殿下，此行有如九死一生，唐軍申索，無求亦難救護。妾願與殿下同赴玄武門，生死與共啊！夫人，此際危難已臨，有交兩地分，情願相依奔。愛郎又要寫紅裙，共君挽手，夫婦獻忠孝。長見關戰場，六殺死與生，我怕難把妻你和音。經已是同命了，落雨苦邀情互問，盼伴君。我無悔更無憾，今日何妨赴死犧牲，死生不共讚。並蒂花色香未褪，紛飛不韻，同與你疊劍，順手同吟。今妻與郎並駕同行，銳氣經已添三分。還叫妻家姐入朝面參聖君，能安於宮監，令成為解除界經三。我便埋伏布防，追擊要用恨。望郎要天行，保羅將幕將我擒，共妻挽手保國安民。好啊！兵亂區啊！同灣冷，皇天庇佑李世民啊！